请您欣赏相声《早餐》的故事，表演者郭德纲、王文林。好，好啊，好，王先生，哎，有一发财的道，怎么样？发财的啊，太好了，我终于找着一发财的道。什么发财道？郑重的宣布一下啊，咱们国家现在允许宰人了啊！哎，大婶去年宰了一个啊，希望今年开始头一个先宰我啊！不是，你说的都没影的事儿，怎么了？什么国家允许宰人了？就是啊，把一人搁在那飞船里边，噌，宰上去了，不就是？哦，那叫宰人呐，宰人吗？那叫宰人上天，上天。哎，这好啊，这个，这好什么？我打那天我就琢磨啊，这是个挣钱的道。这怎么挣钱啊？你想啊，培养一个人能上天啊，国家花钱花不少，那太多了。这个人这一个月工资不得2000块钱啊？我估计打车啊都能报。嚯，来回都能报，嗯，药费也能败个60%最少。嚯，嗯，甭琢磨了，我练过这个，练过。自打听见这事儿之后，我天天训练我自己，尽量的希望能够上天。要宰你，宰了我就踏实。嚯，我盼着，嚯，盼着。嗯，说这个得练什么啊？练转。对啊，你上天不晕呢，不能吐啊。对，转。我门口小花园里边啊，小孩坐的转椅啊，我都给轰回去了啊。下，严涛带他们下去啊。来，严涛带他们推着爸爸来，走。第15圈，停。嘿，哎，行，哦，我那苦胆吐哪儿了？嚯，哼，时间长了受不了，别练了，还得练这高空，高空不能晕啊！啊，对，我离着国贸那儿近啊，上去，站着国贸顶子上，嘿，哎呦，哦，这么高啊！啊，正看着呢，来帮警察，下来，下来吧，工头答应给钱了。拿你当民工啊？拿我当民工来？不能这样啊！其实我发现好多挣钱的道啊。美国打完伊拉克啊，我上伊拉克去了。你？我雇了几个收废品的啊，那没用的大炮、飞机都拉回来了。哇，在胡同口啊，买了一堆锯条啊，都锯成一块一块的。哎呦，架大柴锅烧哦，化成水，拿勺㧟倒地上，干嘛？搓成一片一片的，卖钢材啊。哦，卖钢材。卖钢材，火干了，起下来，哦，拿凉水一喷，嚯，都立边上，哦，发财了，卖钢材，买钢材，有钱了啊，没钱的时候咱们着急，着急，有钱的时候你想法花呀，那是，对不对？哎，什么好吃吃什么，吃，什么好花花什么，对啊，有人告诉我了啊，先不能委屈了嘴，哎，别委屈嘴，对，吃。北京城各大饭店按着地图找，家家吃。嗯，后来有人告诉我啊，说现在什么川菜、粤菜什么之类不时兴了，过时了，不时兴了啊。有一种韩国菜挺不错，哦啊，叫什么黄焗鸡呀、啊？好，对，韩国的半只鸡140，那是多的调味啊，一般人吃不起啊。对，哪有哪有，告诉我去，你告诉我了啊，卖的店，卖的店。有一趟直接买这个，好，打车去，哦，打车去，一瞧，嚯，嗯，没有饭店呢，怎么这趟街这么些个法郎啊？站着很多服务人员啊。我不理解啊，你是不理解啊？我这不脚头不洗头呢，我吃那鸡啊，走到头啊，有一家韩国饭店哦，没人一进来，没人坐在这儿，小姐，哎，上菜，小姐过来拿菜单子，先生您吃什么？嗯，你要就是那什么，你们这有那个鸡吗？我就是，你
单间哦，我琢磨哦，吃这贵，半只就140，那是是不是？外边大厅不卖啊，单间哎，打开这门嗯，没有桌子呀，餐具没有，那有一单人床，这摆着枕头哦，这怎么回事？我正纳闷呢啊，他也伸进来了哦，把门关上，把灯关了，行。第二天早晨呐、啊，哎，太阳出来了，我走在街上，我的心情很是愉快。哦，你甭愉快了啊，这月亮还没下去，怎么太阳出来了？啊，你先说说，嘣，这灯关了，怎么回事？第二天早晨呐、啊，哎，太阳出来了，不听那个，嘣，怎么回事？嘣，灯关了啊。警察就进来了，罚了8000块钱。我这怎么这么大罪过呢？是吧？后来我纳闷啊，我跟说相声的朋友聊天啊，人说怎么回事啊？说相声叫杨进明的啊，原来是杨毅啊。我知道，进明师傅告诉我，哎呀，上当，他们骗人，知道吗？哦、你这样，你上晚上晚点出去，哦、晚上顶个11、12点出去，你上街上有那个深夜工作的，站街上站着那个，啊、你跟他们聊聊，跟他们聊聊，这什么意思？我咱听不懂啊。是啊，不明白啊。哎，后来金明说，我带你去一回啊，我带你去一回。哦，正好有一天演出啊啊，我是赶上了。金明那天是找那噱头去结账，春节前金明给人家演了10场，哦，没结账，哦，正好那天结账，哦，哎，噱头正好金明来了 啊，十场是吧？啊，给您200块钱啊。行，都是一毛的，别数。你怎么知道？你这数劲儿的要命！金明先数出来，啊、数出来150块钱一口袋里。哦，这是给我媳妇儿、啊。哦，这50搁兜里啊，一会儿我消费你看着啊。留点吃啊！这50块钱、啊，这能消费到哪儿？就是，对吧？你跟着我走，跟我走，跟我走。哎呦呵，走！我说我走不过去啊，我害臊。啊，你躲远点，你躲远点，你上边儿、啊，你看我怎么说话。是，说我躲边儿啊。等着我们出去的时候啊，那阵都夜里2点多，哦、2点多，刮风，进院外刮风，嗯，都没人了，哦，街上没人了，没人了，转过几条胡同，嗯，来大街上有一女的，哦，冬天了，她穿的很少，哦，小裙子，说这穿这么少，凉不凉啊？那行业就这样，啊、穿的很少啊，站在墙边上叼烟卷，哦，这脚这踩着这墙这儿蹬着，嘿。要这翘劲，我躲到后树后边看啊。金明过，金明很帅 啊，这么高的个儿啊。反正过，哦，抬头他被人看着啊、哦，他看看，嗯，别找了，就我一人了。啊、几点了？都下班了。啊啊，多少钱？挺麻烦，知道吗？来回学。80。好、哦。80太贵了。嗯。15。嘿。50。好、哦。40。一口价40。好、哦。知道吗？行就行。行，40就40吧。嘿，还行，打一半了。咱走啊啊。哪儿啊啊哪儿啊啊，10米远那酒店，哦，10米走就10米，就那酒店。哦，你打一车去吧。啊，10米还打车？打车我这10块钱存不下了吧？就是啊，就走过去就完了呗。啊，呸！啊，10米远走啊，我走都过去。哎，啊，这是。我有点毛病，知道吗？这40都亏了。不许瞎说啊！瞎说，相声是要教育人的，是吗？招人痞，咱们这会儿进了100个武警，打死你怎么办？就说这事儿，我一看这不行，是这胡闹啊！这就是吧？后来打那起，我再也不跟他去了，是我就自个儿去了，我就。感情这玩意儿，这花销挺大呀、啊。
那是啊，挑的挺高啊。对啊，赶娱乐课挣点钱，没多长时间就都扔里头了，转眼之间又没钱了啊！你说人这一辈子也怪啊！啊，今儿有钱，明儿就没钱，没钱又有钱，有钱又没钱啊！人这一生怎么这么有意思呀、啊？是你也能挣也能糟啊！哎呀，这一没钱了，嗯、啊，日子又过不了了啊！一天到晚的严摊他妈也闹，是严摊一天到晚，你说这孩子怎么还得吃饭呢？废话。讨厌真是啊！没有饭，没饭，没饭，没饭，这没饭辙，没饭辙啊！哦，关门，关门，关门，干嘛？正说着呢啊！严超打这儿就跑进来了，怎么回事？妈妈啊，来串门来了！你瞧，谁呀、啊？谁串门？谁呀、啊？姥姥，姥姥，姥姥啊！胖姥姥，瘦姥姥，怎么胖姥姥，瘦姥姥？胖姥姥是舅姥姥啊！胖。哦，胖哦，舅姥姥是大胖，我这丈母娘是亲姥姥，哦，瘦瘦瘦的跟杆儿似的，哇，我说哪姥姥？瘦姥姥，哦，亲姥姥，坏，丈母娘来了，就是，他们家穷的比我还穷，是吗？啊，我这怎么关门？哦、哎，您快点关门，唰、啊，门关上了，啊，关门的功夫，丈母娘到了，哎，顺着门缝就进来了，哇，改人皮影了。进来了，进来还说话呢。啊，姑娘，你看这事儿，不能关门。啊，哎，我这吓我一跳，嚯！啊，我这一嚯，这口气儿把我丈母娘贴墙上了。哇，墙上俩大钉子把衣裳挂住了。哎呦，乍一看啊，丈母娘跟耶稣似的。哎，我姥姥快接下来，接下来。哎呦，嗯。我说您来了啊，吃完饭了吧？啊啊，但凡有饭辙呀、啊，行行，也不上你这儿来啊。您不用这样，您就有话说话了。是、啊，嗯，没吃饭怎么办呢？怎么办？一块吃吧。哎呀，来吧啊，上炕躺上去吧，对吧？躺着，我们家有宝炕，宝炕，一头冲上，一头冲下。干嘛那么支着？有饭辙的时候脑袋冲上，没饭辙脑袋冲下，一会儿就冲饱了。躺一躺。冲着劲儿啊！嗯，我说还饿吗？不饿了，觉得心火都上来了。行，好办法，好办法。嗯，哎呀，也没有别的办法，孩子没吃上不行。嗯，这还有一根辣头，来，宝贝儿，把这嚼了，啊、这嚼了。爸爸，这是辣，辣什么辣？就有点糊嘴，你知道吗？吃，严胖，快吃吧。哎呀，吃完跟你妈跟你姥姥上炕睡觉啊。哎呀，都躺下。嗯，哎呀，家里就一床被。哎呦，就一床被啊，给孩子盖吧。啊，被跟口罩似的。嚯！给孩子盖点肚脐眼，省得闹肚子。别动啊，不是啊。嗯。哎呀，这娘俩怎么办呢？就是我丈母娘、我媳妇没被子啊，你怎么办啊？要亲命，躺着别动啊。啊。我出去弄两筐土不进了。干嘛？来呀！拿过铁锹来。别动啊！挥霍，还死人了！别翻身啊！别翻身啊！别翻，一翻身就露出来了啊！哎呀，我怎么办呢？你找辙。我干什么呀？看，哎，啊，院里有半头砖。哦，拿着，这是我那枕头。哦，身上怎么办呢？没盖着呀。嗯，门口不知谁家有半拉水缸。哦，没有底儿。啊，这水缸搬进来，钻进去。这是我那小被儿。哟呵。睡到半夜，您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我们家来小偷了，真不开眼啊！还有偷我的，真是天理何存呢、啊？哎，啊，你偷我，哎、还有人性吗？啊，我也不管，我看啊，我也知道没什么可偷的 啊，都在身上穿着呢，看吧，嗯，这儿摸那儿摸啊，都没有，站着骂街。什么人家这是啊？那穷成这样了啊！哎，你偷我不管，你骂我不行哦，侮辱我的人格是不可以的。对，士可杀不可辱。一伸手把我这枕头拿下来了，半头砖。哼，哼，血就下来了。你想，打死我了！小子，你认便宜吧啊！得亏是枕头，拿我这被我打你，好死了。嚯！犯了纲，都起来，都起来，嗯，起来，捆上，捆上，捆上，说说吧，认打认罚吧，认打，哦，这个认打怎么说，认罚怎么讲啊？要是认打呀，啊，我就把你炖了，嚯，吃活人，吃，哦，你说吧，哎，你把我炖了吧，你怎么这么饿呀你啊？啊你认便宜知道吗啊我要是有锅我早把你炖了知道吗
你干脆你就认罚就得了，你认罚吧，就这一条，没家伙你知道吗？没家伙，你认罚，你说你认罚，我认罚怎么说？$5,000，$5,000，穷疯了，那你把我生吃了得了。废话，我哪买芥末去呀？哪有芥末呀？翻到身上，翻到身上，搜出就一块钱来了，就一个，还气得我啊，啪给他一嘴巴啊！小子太糊涂，带一块钱你敢出来啊？哎呀，这都扒了，都扒了，衣裳都扒下来啊！这不行了，我丈母娘过年换换劲儿啊，就这身，走走，你走走，滚出去！嚯，我一丝不挂，我怎么出去？出去打死啊！哦，你赔我这辈子，来来。往里钻，蹦进去，蹦进去，一拎这缸，转身往外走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怎么了？这就走了，这是我的妹夫啊！你连客气话都不说，哪怕你鞠个躬啊，哼，恕我甲胄在身，不能失一拳礼。他成棍儿了都。我有钱了啊，有一块钱了，我有这一块钱了。哎，姥姥睡觉啊，别听这个啊，别听这个啊，来再凑点啊。行了，哎，媳妇儿，这一块钱怎么花啊？下看看看看看看这一块钱啊啊，明儿早上起来啊，放高利贷啊，有两天咱就收回来了，知道吗？怎么着？哎，利滚利，咱们这叫发财了，太好了！行，咱们东山再起，有希望了。哦，好，太好了。行，这会儿功夫天亮了啊，门口过一个推车卖早餐的，哦，北京的阳光早餐推车，哦，什么都有，面茶、烧饼、油条，对，什么都有啊。对，什么粥啊？对，什么面茶都有啊。对。太好了啊！终于又看见粮食啊！哎呦，我媳妇儿去啊，去拿一块钱，先去买点粮，买点粮食吃啊，买点粮保险，看着买啊啊！哎，哎呦，怎么了？这一块钱还是假的？这不该放小偷走啊！就是拿了块肉也是好的呀。这怎么办呢？啊，没事，你化妆，你捯饬漂不亮亮的啊！啊，你迷惑他，啊，迷惑他，迷惑。其实化妆，哎呦，抹呀，画眉毛，画眼眉，画，改熊猫了，口红，画。咱家也没有锅呀，是吧？啊，院里有一个那个咸菜盘子，拿那盘子去买去。嚯啊！别拿这大的，拿那小的。哎，甭管了啊！我拿这去。嚯！这小的这是出去了。嗯。哎，买早点的啊！买早点的过来。哎，怎么着呢？啊，来来来来来来。来一块钱面茶啊，来，赶紧往这里搁啊！他那锅这么大，端他那往我这里倒一半都没有啊，都咔嚓干净了。行啊，那个麻花啊，跟那个油饼、油条啊，炸糕啊，一样来20啊。嚯！我媳妇抓起烧饼，哗一口就咽去了，怎么着了？哎呵，这不错啊。嗯，来，给你找钱，快点啊！好，接过来看看。眼泪都下来了，大姐，你这是假的呀？对呀，算你小子眼力好，是假的，你把大奶奶怎么着吧？行，是我跟您说啊，假的也没事是吧？这我吃的早点不算什么啊。您这要是硬的呀，我都能接受。您这是拿钢笔画的呀？这也太说不过去了吧？别废话，别废话，快点，快点，赶紧把这都拿过来，快点，你车辆领走吧，你走吧。啊！我媳妇抓起俩炸糕来，啪啪一天拍胳膊里扛扛着，还吃的买面茶的不干呢。那过来当给我媳妇一拳啊！我媳妇哪吃亏啊？啊！端起坛子往上一挡，嘡一下子，哎呦，全扣脑袋上流了。哎呦，血呀、啊，顺着这脸往下流，连面茶带血都下来了。媳妇俩手滑了呀！哎呀，嘴里糊了面茶呀！哎呀，就这会儿功夫，我媳妇手快，抓起四个炸糕搁嘴里边啊，卖面茶一拳就嘡。把我媳妇快躺下，大脚丫踩着嗓子，啊，这块炸糕上不来下不去，哎呦，多狠呐、啊！我在屋里看半天了，啊，我这气不打一处来呀、啊！想想，心说我媳妇怎么吃这亏呀、啊？嗯，打架的功夫你倒往回扔几个炸糕啊！打仗不宁死阵前，不死阵后，我不能瞧着不管，迈步就出来了，哦，你跟前一伸手，啪，先抓着一叉油条，哎呦嗨！太饿疯了，我又看见粮食了。哎呀，卖面茶的都疯了，扭头奔过来，刚一抬腿，瞧我媳妇儿，盖儿了，回一声死了，炸糕咽下去了。好。